Welcome to Chen Chen Channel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圈圈。iOS 8的测试版本出来了，不知道你们是不是已经像圈圈一样忍不住更新了呢？这种系统的 beta 抢先版呢，也就意味着会有许多从未出现过的 bug 产生哦。那其实还有很多的 app 呢，它也还正在想办法支援最新的 iOS 版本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这些 app 呢，目前这个阶段也是不能使用的状态。不过相对的，有时候要做一些抢先体验的事情呢，付出一些代价呢是必要的。终归的原因就是你走得太前面了，可能因为一时的兴起升级，使用之后才发现里面存在了许多的问题。现在如果有点后悔，想要回到原本就有的系统版本，但是却找不到降级的按钮，手机又是我每天需要使用的工具，那该怎么办才好啊？别担心，你的心声圈圈听见了。我们今天要来实测这套 iPhone 的修复工具呢，听说它可以帮你解决所有 iPhone 手机上的疑难杂症之外，还可以让你的手机轻松的一键降级到原本的版本。而也因为圈就是那一位忍不住好奇抢先更新的朋友，那圈也有为这个 iOS 8呢特别做了一部影片哦，想知道的朋友可以直接到上方的资讯卡去看一下。那刚好呢，今天呢就可以来再为大家做一个实测，如何把原本已经升级到 iOS 8版本的手机呢降级成 iOS 17的稳定版本了。这套 iPhone 手机修复工具呢，到底能不能正确的帮我们顺利的降级？想知道的朋友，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。 OK， Let's go。好的，今天要介绍这一套手机的修复工具呢，就是由 Artphone 所开发的一套软体，叫做 iOS 系统修复大师哦，这个名字听起来非常的霸气哦。这套软体呢，看起来是可以帮你的 iPhone 手机呢进行一些疑难杂症的排除哦，例如你今天开不了机，出现这个白苹果卡在开机画面，又或者是系统突然间出现已停用等等奇怪的问题，透过这个 iPhone 系统修复大师呢，应该就能够帮你解决。不过我们现在的主轴呢，还是会锁定在从iOS 8降级到 iOS 17的部分。好，这边马上来看一下，如果你到 Artphone 的官网去下载这一套 iOS 系统修复大师呢，打开之后你就会看到这样子的一个界面。那其实这个界面呢非常的简洁哦，最上方呢就是开始修复的按钮，那就是刚提到那些疑难杂症，然后你可以直接使用这个开始修复去进行问题解决。当然它还有其他的功能啊，比如说恢复模式、建重置、防数据恢复模式。右手边这里就是我们今天要实测的部分， iOS 升级或者是降级。好，那我们就点击这个 iOS升级或者是降级。好，接着点进去之后呢，就会出现两个选择，一个是升级系统，那升级系统它会帮你保留资料，不过这个升级系统呢应该是大家手机上就可以直接透过这个 WiFi 去进行升级，那如果你担心你的 WiFi 不稳定，再来透过这个软体去升级也可以，但是我们今天要做的是这个降级系统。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选择这只手机呢，目前就是 iOS 18的版本，不过这边它有说明的，如果你今天降级系统呢，它是不会帮你保留任何资料的，所以你在降级之前记得先做好备份，这是很重要的工作，要接入这个 USB 线。那第一次接上这个电脑的时候呢，记得手机上面如果出现一个要不要允许这个装置取用，记得按下允许的功能，不然你手机会连不到电脑。好，接上去之后呢，我们再回到首页呢，就可以看到它其实已经侦测到我这是 iPhone 12 Pro 的手机了。那我们再点回这个 iOS 降级，然后再点一下这个开始降级，接着呢它这边就会开始帮我们进行 iOS 17版本的系统软体的下载。好，经过一段时间下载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边显示已准备完成。好，那我们按下开始降级。好，在这个过程之间呢，我的手机呢它自己重新开机了，似乎在开始跑重新安装的这个进度条了。那看起来呢，目前我的电脑和我的手机呢应该已经正在互相工作了。好，电脑这边呢已经跳出了降级成功四个字哦。好，手机这边呢，我们进入开机画面了，我们先选择翻译中文台湾，然后外观呢好，我们看见了欢迎使用 iPhone 哦，从下往上滑动，然后进到我们的设定里面，然后一般再看到关于本机，各位 iOS 版本 17.5.1 OK，我们轻松了从这个 iOS 8降级到原来的版本了。然后再来呢，圈就只要把我本来备份好的资料呢再还原到我的手机上，这样手机就终于恢复到以前的样子。好了，不知道以上的步骤大家都学会了吗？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？基本上就是下载这个软体固件，然后再执行这个修复呢，就帮你轻松的降级了。不过大家要注意的就是降级之后呢，你手机的资料也会跟着消失哦，所以呢记得先做好备份，这是非常重要的工作哦。不过如果有
有了这个 iOS 系统修复大师呢，也就代表我有一个可以无限长线的机会啊。如果刚好你的 iPhone 手机呢有遇到状况，并且有需要使用到 iOS 修复系统大师的朋友呢，圈这边也有极力跟我们的干爹争取到本频道专属的优惠折扣码，在下方影片描述栏，大家就自行取用咯。接着好消息就是圈要再来公布如何参加这个免费抽序号的活动哦。即日起呢，你只要在这部影片下方按下喜欢并且留言我要修复 iPhone， 圈就将在活动截止日的隔天抽出五名幸运的观众朋友，可以直接免费获得 Artphone iOS 修复系统大师的免费注册码一组，数量有限，大家就好好把握机会咯。好了，希望今天影片有帮助到大家，就如果你觉得这部影片不错的话，可以到下方点个喜欢，想持续关注我频道记得按下你的订阅按钮，我就圈我们下部影片见咯，拜。